好，那再来的话，我刚刚上一步的部分已经把所有螺丝钉拆起来嘛，但是这里啊有一颗最重要的地方，就是大家稍微去看我前部影片，右上角在镜头旁边这里这一颗啊是属于金属的，那因为这一颗金属的部分的话，它是在做闪光灯的那个底座，所以这一颗金属啊，大家一定要放好位置，很重要。好 ，OK， 放好位置之后，来大家这里啊，我们现在拆装这个主机板，像大家有没有发现到，我刚刚已经有稍微拉起来一点点嘛？但是大家记住哦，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环节，就是你在拆装的时候，前面这边镜头这个闪光灯跟前面的这个像大家来看一下嘛，前镜头是在这边，那所以等同它镜头在这边，它有一点前面卡榫会卡住，所以你千万不要这样拉，因为前面这边接角它是很脆弱的，所以等同说你这边啊，单纯这样拉起来啊，你前面这一块的闪光灯跟前面的镜头的镜头啊会断掉，所以大家要很小心。所以等同说在拆的时候，你们要稍微平均，后面这边大家稍微注意一下，后面这边是稍微拉一点点，那前面要稍微给它平均一起上来，你不要这种搞，所以是会影响到镜头破损的，所以这边我要非常小心。好，来，大家看一下哦，这里已经全部进起来了，只是说我会建议大家还是要小心一点点。大家有没有看到？已经起来了。那这些起来的过程当中啊，这里有几个重要的东西，大家要看一下。像我这个是这样起来的嘛，这样起来后，它闪光灯旁边这里。闪光灯旁边这边有一个接角，这个接角的话，它是在做感应，这个接角千万不要弄断，不然等同说你有时候在声音大小声啊，这个接角弄断，那你完蛋了，你这只手机一定会装上去，一定会出包。所以在这边的话，我建议大家把这个东西啊放在一个最安全的地方，因为不要让它压到，不然你之后你就完蛋了。好。那这个的话，我觉得我也很小心，我会用卫生纸垫着，因为我怕它整个东西垫到。我先给它放着，因为手机啊主机板它里面的东西是非常脆弱的。好，那在这边的话，我们就来看到了，我整个都拆起来了，大家有看到吧？看到了。那这里有一个重要的东西，就是像通常啊，我们黑色包膜这个的话算是有点防热贴，但是它有贴还是比较好啦，因为真的手机电池热的话，它有时候会传导到主机板，主机板一定会过热，过热有时候你可能就会烧掉了。所以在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而且这里啊，通常大家也要去注意到一个重点，像我这几天我去改我的手机镜头的部分，像我这是小米6双镜头，它双镜头的话它很脆弱，所以晶片的部分你全都不要给它吐。不然你的拍照啊，你就破掉了，就看不到了，所以这是很严重的。好，那基本上的话，主机板部分已经拆好了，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进行拆这个防热贴了。好，那这边防热贴的话，我建议大家有一个重点就是，你们最好去买一些塑胶的东西。因为它上面主机板它是晶片的，而且金属的，所以有时候你用铁的东西去涂，它整个会导电啊，甚至爆炸，这是很重要的。所以我们下一部影片再来看它整个步骤的拆解。那这个的话也是对大家你们手机 DIY 可以变得很强大，而且跑得更快。你要不要了解？一定要。好，那我们下一部影片见。